形象，要流露出基督的馨香之气。所以，如果你是信耶稣的人，你在参会当中呢，请你自动自发的跟你左边的、右边的、同桌的或不同桌的那些人，如果你不认识，就希望你自动自发的跟他打招呼，向他请安，跟他说耶稣爱你，好不好？好。我们已经信耶稣的人，好，不要在那边就是在那边安安静静的、默默的坐在那里。好，如果你请了一些亲朋好友来参加，如果他还没有信耶稣，请你在桌上不要只顾着自己吃，你要一直替他夹菜，好不好？这是最简单的发光如新的方式。什么叫做发光如新？发光如新就是整个行星，全部的行星之所以会发光，是因为它不断的燃烧自己，听懂吗？不断的燃烧自己，然后呢，在这种变化当中呢，就发出热，发出光。地球当中神所造的虫类里面有一种虫是叫萤火虫。请问萤火虫会不会自己发光？它的发光原理有没有跟太阳能有关？有待我们去研究。但是目前所知的是，萤火虫呢，它本身有一个在尾部有一个发光细胞。那发光细胞呢，它有荧光素、有荧光素酶两个交互作用、化学变化之后呢，就产生一种能量，能够放出冷光，而不是热光，免得萤火虫呢被热烫伤，也免得呢你抓到萤火虫之后也被烫伤。所以它发的光是冷光。所以神的确会让某些发光，但是神的计划和本意是希望让他所爱的人能够在世上发光。我们不知道该如何发光，感谢神，神就让他的儿子耶稣基督由天而降，道成肉身，在世上发光给我们看，成了我们的榜样。所以从圣经观的角度来讲的话呢，我们晓得耶稣基督呢，他就是一个极大的发光体，他是超级巨星，因为他是一生从马槽到十字架都在发光，对不对？都在发光。耶稣基督不断的燃烧自己，他是日夜奔波，连睡觉连枕头的地方都没有，然后马不停蹄的到处传道授业解惑，医病传道赶鬼，服侍病人。所以他不断的在发光，不断的在燃烧自己，最后呢，把他的宝血，把他的性命全部为我们世人倾倒流出。所以上帝也希望我们每一个人呢也要发光。可是我们人人都是罪人，又面对这个黑暗的、邪恶的、败坏的、弯曲悖恶的世界，我们如何去发光呢？感谢神，只要我们在基督耶稣里面，我们就成为一个新造的人。这新造的人呢，就有一个真理的道种，有一个光明的能量呢，就种在我们的心中让我们的心呢就开始和耶稣基督一样的要发光发热，如同北极星一样的会指导别人到底你现在在哪里，你的方向在哪里。世人呢，人人都活在黑暗当中，不知道从哪里来到哪里去。基督徒非常有把握，知道我们从神而来，我们将来要回到神家当中。所以我们今天在活水参会的时候呢，我们要跟他介绍说，的的确确世上有很多很多的宗教，有很多很多解渴的方法，有许多解决生老病死的所谓的哲学、宗教各样的方法体系、意识形态都有。但是呢，任何水喝了会再渴，渴了再喝，喝了再渴。只有耶稣说，人若喝我所赐的水，就永远不渴。哈利路亚！所以我们要想，约翰福音的确告诉我们，耶稣基督是创造主，耶稣基督是救赎主，耶稣基督也是要叫我们永远不再渴的那一位活水的泉源。所以求主帮助大家能够在这场福音参会当中呢，的确是要懂得燃烧自己，能够放出神要你放出的光芒和热情来面对我们周遭的所有的人，要让这场聚会呢，神的名大得荣耀。所以我们现在再回到这个银河系我们刚讲到说，
银河系呢有多少太阳系？有2000亿到6000亿颗的太阳系啊。那河外星系呢，我们比较熟知的可能是所谓的仙女座星系啊，它的星座代号叫做 M31啊 M31。那仙女座星系呢，它的直径啊有139.2万公里啊，所以也是无妨想象得到。所以河外星系呢，还有一个很有名的叫做三角座星系啊，它的代号叫做 M33。那圣经当中告诉我们，神所创造的各种星辰啊，都有不同的光度。我们看一下哥林多前书的第15章，有不同的光度。那天文学家也告诉我们啊，的的确确，所有的星星按照它发光能力的大小，按照它的热度跟温度呢，共分成25个星等。那哥林多前书第15章也告诉我们，保罗呢在2000年前就说了，15章的第40节啊，哥林多前书15章40节，他说有天上的形体，也有地上的形体，但天上形体的荣光是一样，地上形体的荣光又是一样。日有日的荣光，月有月的荣光，星有星的荣光，这星和那星的荣光也有分别。感谢神，圣经告诉我们，我们每一个信主受洗的人，如果你是真心的信主受洗，我们将来的生命呢，就如同天上的星星一样的，要绽放光芒，很特别。人被创造在伊甸园，但是信耶稣的人，最终是被安置在新耶路撒冷。那新耶路撒冷呢，跟伊甸园的材料都不一样。伊甸园呢，都是植物居多嘛，对不对？植物啊，河流啊，蔬菜水果这些。可是新耶路撒冷呢，都是宝石的。我们一般所熟悉的就是说，黄金的街道，碧玉的城墙，珍珠的门，然后呢，所有根基它不是打水泥的，所有的根基呢是宝石的根基。那新耶路撒冷呢，竟然到那个时候没有太阳，没有月亮，没有星星了，这是一个奥秘。目前，不管是我们所处的天地宇宙，有太阳、月亮，还有无数的星星，可是将来呢，在新的天地当中的新的耶路撒冷里面呢，圣经说那个时候呢，不用日光、月光跟星光，那个时候是谁在发光？是基督和教会一起发光如星，直到永永远远。所以这是非常非常的一个值得我们去探讨，也值得我们去信靠的一个圣经的预言。耶稣说，天地呢都会过去，连太阳这一颗恒星啊，它一直在燃烧到有一天呢，它会衰老，有一天呢，它会死亡。所以圣经呢也多次提到说，太阳呢会变黑暗如黑布。耶稣说天地都要过去，可是呢，信靠耶稣的人会如何？会永远长存。所以求主帮助我们晓得，这个发光如星是神的计划。整个我们人的一生，信耶稣之前，信耶稣之后，唯一的目标就是要发光如星。黑暗本身不能够驱赶黑暗，只有光明可以做到。越暗的黑夜呢，那星光就显得更加明亮。所以当我们发现社会腐败、世界黑暗的时候呢，基督徒的原则不是去埋怨，不是去咒诅黑暗，乃是按照圣经教导，我们要点燃蜡烛。蜡烛点燃之后呢，蜡烛就不断的
燃烧自己，燃烧自己，燃烧自己，啊，然后透过燃烧自己呢，就照亮黑暗。所以你的生命像一颗蜡烛一样，你要不断的放出光芒，就必须要燃烧自己。当你不断的燃烧的时候呢，很多很多周遭的人呢，就要被你的热情给感动，就要被你的亮光呢给激发，他就很容易从不幸到幸，很容易从死亡进入永远的生命，很容易从黑暗进入光明。所以我们非常奇妙，我们上礼拜呢讲到雅歌书，雅歌书呢乃是讲神对人的爱情，讲到耶稣如何爱教会，讲到耶稣基督呢，他是穿越时空、翻山越岭，要来见他所爱的情人。所以约翰福音呢也告诉我们，这位耶稣基督呢，就是从天而降，道成肉身，要来疼爱我们、宝贝我们、永爱我们的这位救主耶稣基督。那雅各书呢，我们上礼拜感谢神引导我们思想到雅各书呢，就信心没有行为是如何？是死的。所以信心跟行为要平衡，要相称。雅各书不断的教导我们要祷告，然后要什么？要彼此认罪，互相代求，要歌颂，要赞美。雅各书不断的告诉我们不可以说恶言，行恶事。什么是恶言呢？就是谎话、大话、脏话、气话空话、狂话呢，都是恶言。什么是恶事呢？碰到一个人没衣服穿，没饭吃，没房子住，如果他来找你，你呢就为他祷告祝福，然后就说go ahead，顺其自然的。然后这是善行还是恶行？雅各书告诉我们，他说这是罪恶。你该行的善没有去行呢，这叫做罪。是罪的话呢，当然是恶行。所以雅各书告诉我们要积极行善，要积极施舍，要努力奉献，要好好祷告。最大的善言，就良言善言雅各书说什么？就是祷告。你碰到任何人为他祷告，然后再加上爱他，付上行动，然后呢，这就是最好的善行。那雅各书最后的结论告诉我们，最大的善行呢，就是要让罪人赶快归回，罪人赶快回家吧，让罪人呢认识耶稣基督，得蒙赦罪，然后呢回到主的家当中，得到神的爱，这是最大的善行。所以我们参会的目的何在？就是希望让许多的人能够回家。你的亲人朋友，你的左邻右舍，有很多的人，他们需要回家，需要你呢想尽方法，用心努力的带领他们回家。所以参会呢是一个收割庄稼的方法，但是在当天的参会之前呢，这些未信者需要你提名为他们祷告。当然邀请他们参加参会有时候是非常困难的，就像我跟师母邀请很多人，蛮多的人都在讲理由借口，哎呀不能来呀，有问题啊怎么样，都在讲借口。那同样我们可以找不来的借口，可不可以找来的借口啊？可不可以？也可以找来的借口呀，是不是？所以一念之差，求主帮助我们把握机会，能够按照路加福音所说的，我们要怎么样？路加福音我们来看一下耶稣说什么。路加福音的第14章，我们明都亚酒楼呢，总共可以摆46桌，最多只能摆46桌，等于是460个人。我们还有一些站的人，他不吃的，他在那边服务的，所以加加减减，我们希望能够有500人。所以路加福音14章的第13节，耶稣23节，主人对仆人说：“你出去到路上和篱笆那里，勉强人进来，坐满我的屋子。”耶稣希望这场福音的盛宴呢，能够坐满屋子。对你旁边讲说，你要勉强人进来，容易吗？的确不容易，所以要求主加力量，求主加信心，求主加爱心。好，我们再看哥林多后书又有一句话说什么呢？什么叫做荣耀神？荣耀神的方法有很多。你给一个人微笑，你拥抱一个人，
你帮一个人过红绿灯啊，然后你帮一个摔跤的人扶起来啊，都是荣耀神的方法。可是呢，圣经当中告诉我们，还有一个荣耀神的方法，其实很容易做到。在哥林多后书的第4章第15节，哥林多后书4章15节，你看有打出来吗？来，哥林多后书4章15节，这里告诉我们，荣耀主名的一个最简单的方法是什么呢？来，大家念清，凡事都是为你们，好叫恩惠因人多越发加增，感谢格外显多，以致荣耀归于神。所以这里告诉我们求神让恩惠多，然后呢，恩惠多，然后呢，人数多，然后感谢多，然后呢，神就多得荣耀。所以神创造这么多的日月星辰，让你无法数算。神更渴望地上的许许多多他所爱的人呢，没有一个失丧的，人人都能够得着救恩，人人都能够回家享福。所以求主帮助我们真正知道，你一生的目的，就是要在家庭、职场、社会、社区、世界、国家当中发光如什么？发光如星，目的是荣耀主名。我们来祷告。主，我们实在知道你对我们的爱有何等的长阔高深，不是我们眼睛能够看见，耳朵能够听见，人心所能想到的。天父，我们求你帮助我们，能够常常仰望太空，知道你所创造的星辰是何等的璀璨，何等的亮丽。天父是何等的无法数算。天父，我们晓得与宇宙之大相比，我们人是何等的渺小跟卑微。但是人算什么？主，你竟然眷顾我们。人算什么？你竟然愿意垂听我们的祷告。天父，我们今天唯一的祷告就是希望让你的名得到荣耀。主啊，如果在过往的年日当中，我们哪些地方得罪神、亏欠主，主啊，求你来怜悯，求主来医治，求主来更新和补足。好，叫我们在未来的年岁当中，我们一心一意，目标方向就是要荣耀主的名。阿爸父啊，这个礼拜2的参会，求主怜悯，求主借着参会的信息、诗歌、见证，能够让未信者或不信者心被恩感，而愿意跟随耶稣。天父，这是我们的祷告，我们的盼望，求主成全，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